我不认识你，你是什么人？你是不是骗人的？只要车子有点油，海哥带你量地球。大家好。海哥量地球火爆以后，网络上先后出现很多作者去效仿，比如什么山锅量地球、包哥量地球这些山寨版的蹭饭视频，唯独海哥量地球的视频始终不可逾越。除了个人无可比拟的魅力之外，还有更重要的一点，海哥他独特的创作视角，蹭饭是海哥创作视频的立足点和落脚点。蹭饭是指白白到别人家去吃饭，不掏钱。蹭饭的形式有多种多样，一种是人家请客，没有请你，你厚着脸皮跑到人家去吃饭；另外一种是你去人家赶上饭点了，这是凑巧了，白白的吃了一顿饭，这也是蹭饭。而海哥的蹭饭更是别出心裁，他不仅在江西蹭饭，而且还浩浩荡荡的到省外去蹭饭，终极目标是去国外。金刚断言，海哥量地球的终极目标肯定会完成，周游列国，量完五大洲也是有可能的。话又说回来，海哥量地球为什么就能抓住人心？别说在早之前了，上世纪六七十年代，甚至七八十年代困难时期，蹭饭的人比比皆是。南方人叫蹭饭，而北方人我们不叫蹭饭，我们叫要饭、讨饭。那时候叩开你的门，给一块干粮啊。我记得我小时候有人来要饭，都躲着人家的，不让人进门。或者说实在是要的不行，就拿块干粮给人家，这蹭饭要饭。现在人们的生活水平已经达到了一个小康的生活水平，蹭饭正在人们的视野当中绝迹。海哥扛起一面蹭饭大旗，可以说是蹭饭界的开山鼻祖，这就引起了人们的注意的目光。换句话说，现在家家户户的日子都好起来了，被别人蹭一顿饭也不是什么难题，难就难在我不认识你，你是什么人？你是不是骗人的？对海哥而言，他要实现蹭饭的目的，也是面临着极大的挑战。比如说，去哪里蹭饭，蹭谁家的饭，用什么样的方式或用什么样的手段来蹭饭，如何能打消陌生人之间的疑虑，怎样才能吃到别人家的一碗饭？假如别人给你做的饭不可口，不适应你的口味，或者说很难吃怎么办？遇到有些患有幽门螺旋杆菌患者的饭吃不吃，一切都是未知数，一切都有风险。尤其是在拍摄过程中是即时性的，所有的偶然性、突发性以及不可预知性随时可能发生。如何应对所有这些因素，都是海哥量地球带给观众新鲜感和期待感，甚至是探究感、神秘感。这大家追剧一样追着看海哥量地球视频的终极原因之所在。这位兄弟跟我们年纪也差不多，所以说我认为叫这它的奥秘之差不所多。在。没关好系了，啊，我们今天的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们明天继续聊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欢迎点赞加关注，并在屏幕下方留言。我们明天再见，加油！